对对。原来有收到音吗？有啊，很小声。快点跳这个。这个电暖气太高，不然就把它放在胯下。怎样啦？烤蛋蛋。对啦，怎样啦？没事。哎，什么那也太恐怖了，什么很恐怖？哦，你说那针头吗？哎、欸，你这样子插太深的话，你插到别的血管，你这样抽出来，你里面会淤血，淤很严重、欸。我本来其实不冷，但听到翻心在抖，开始冷。啊，都是会传染的，是不是？然后就开始抖的很严重。我带到日本好玩吗？好玩。你台湾现在还要不能，我自己觉得。台湾大家告诉我你花了多少钱？日本不会私人啊，日本是干人、欸。我大概花了30,000多吧，大概。好，还好。啊，有玩到什么吗？我们整天都，我们是去那种，就是有玩到什么？牛郎酒店。没有。没有，找爱情。对，那应该不止三万。哦，也是啦。我们都是在逛街跟看那个。我想在干、那個，我们都在干。我在逛街，都在逛街。哇！然后还有那个，还有逛那种庙。什么月老庙？就是像是。那种福建道和啊，你到底有没有去拜过月老、啊？没有哦，你真的没有拜过月老？我以为你会有拜月老。对啊，我以为你拜了月老还找不到，那真的是没有，我不敢拜，我就怕月老跟我说啊，你就注定单身。那也不错啊，就这种情形，你就早点去接受啊。我接受不了。嗯，我想要脱单。那、你就是这种都宅在家说交不到男朋友的那种人啊？对。对啊，你要等爱情上门，那只能叫那个 Foodpanda 或那个啦。Uber 啊，对啊。我不觉得有那么简单。爱情就送来了，你就去挑一个有个食物叫爱情什么的，然后请一个人送来。你的爱情送到了、喔，这种有没有想得很美？好可怜哦，好可怜哦，这样听起来超级可怜，是不是？看，怎么是公？是说他公叔还没被砍，对不对？还是公叔先被砍？可是慈悲都改了。公主还没开，扫地机器人。对，我是应该要玩点不用准度的，啊，应该还行吧。那准度不好的话再换。赶射手都需要准度哎，我难过。要么老公，要么炸弹鼠。还有新美塔，新美塔也要准度啊，还好，有收这台。你就觉得我玩坦克、啊，坦克就不需要准度了 啊？我等下收，可以玩 B 机。没差，感觉都跟你要攻击脚了。你是在哭哦？我也没有注意听。没男朋友？那你一定没注意看台。靠呗，我在骂。看台，我看台有啊，我看台啊，我只是没切声音而已啊。不然你会听到你们的回音。
你看我是为你们着想，有点回馈吗？很回馈啦，你要几点啦、啊、回馈馈你妈！对不起，好啦，干，是经典的地方吗？在外面跟仓鼠玩，我们要去理他吗？不要吧。啊？哎、欸，你帮忙去收一下可以吗？地霸死了。他先被打到爆甲。哎、欸，太惨了！啊！我们这里有个跳 game。队友发觉没人帮他，就玻璃心碎了吧？不是啊，自己跑到外面去，要怎么帮他？重点比较重要，谁跟他去顾他？你干嘛？斗争在特价了。在特价很久了，不是？又在特价了，是不是？更便宜了，是不是？不知道哎、欸。之前不是收到500块左右？我觉得为什么是在那边？他们，我先走了，你们加油。哦。嗯。小鱼。是小鱼啊，你有在补吗？他有啦。我有，我这有金牌耶。他有啦。我看我身上。因为我一分钟左右没被补，所以我才会这样。你以为我球球是多颗球球是不是？可是我半血，我就是半血那么久的。虽然他是师傅，可是他也只有一颗球球，好不好？被破盾了。发现你的枪。对，你把我全部挡住了。那边有人吗？拍谁嘛？在追那只莱茵。那他接受了吗？你在哭哦？好可怜！哇，四个大。好累哦，这个跳。嗯，还有楼上有人吗？罗密欧换成又换拳王了，哟！这么滑溜，最难预判他要飞哪里了。二系，我想活下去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我们进来都是玩 D.Va， 因为 D.Va 现在三秒钟一个血回弹，啊，后面，所以现在很多人都在玩那个，盾爆，啊，看我死了，盾爆。哎、啊，你有强化吗？好、啊，没有。意外吧，哇，第二把还有4%，第一把还有4%，他应该甩大了。哎，好痛哦！那拳王够了。
主要那只边缘仔。边缘，对。我等你们进来。要死了？不会，我拉起来的。我的大被吸走啦！嗯？没收到。有了，痛！好了，大家安全了。完了，我没带。没了。我把两只坦克带走了。啊、不会让两只叔叔带走了，顶住吗？顶住了，跑不了，跑不了。我刚刚那波没打，刚刚 Sigma 那波如果打，就不会搞到这样了。太玩我大了，很尴尬。啊，你们两个是都没看到莫伊拉吗？我也是，不是。你都打谁也不是啊。对啊。你可以告诉我打谁吗？打谁也不是啊。那就站你一下下哈，我先拍一下。你看，我没睡眠标，睡眠标。标。哎、欸，小美新年的收到月饼。啊？嗯，小美的那个怎样？是新年的旧的吧？旧的啊，前年的吧。小美真的好多 skin 哦。哦，也太快！你有玩师傅吗？哒哒，不用啊。跟玩具哦，麦卡一准都是还行，玩具的话就不知道。什么、啊？艾琳绝对想不到，排这么快。雪爱，你回得来吗？回不来了。请问哪个是天气人玩了没差的坦克啊？星星吗？星星啊！看，除了星星跟莱因哈特，好像没其他的了。不好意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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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，冷静，冷静，冷静，死你妈的，死你妈的，不好意思。后面也是。好痛！500、400、200、100，要爆了哦！爆了！
拍谢，我回来了。是不是没想到排那么快？爆了。是。我差IC在我差一秒，我差一秒就要被踢出去了。IC 在上面哦，在对面的那个山上。不行，差太多了。不是吴雀，你知道如果刚刚真的在撑一下，大招就可以给你了。没办法，那盾没办法哦。你们前面都没人了、哦。忘了、啊。下雨是被练几单子。不行了，我不能过去了，要等等。小房间。哦。什么时候扎利亚的那个长度可以调短一点啊？啊，那个闪光不出来，真的很难补它。短一点点就好。对不起，我跑。啊！怎么是我啊？我不敢冲啊！不是啊，没办法、啊。哇塞！后面原氏哦，吴圈，你后面有原氏。我后面就有麦卡利，我打起来了。不小心打的。我都好忘记追他了。不要当充电宝。我要换脚了，我不能。那在哪里？哦，那扎利亚岛真的很不行。扎利亚只会把我当充电宝。是真的啊，我分十人走。我也是。非常智障。然后还要用莱因哈特吗？完了，来不及。我到去哪吃了？不是天气的关系。坦克我会玩的真的不多。我不往前哦，这就是好，我不往前冲哦。等他们过转角。反正。干嘛的？不行，杀不死那个扎利亚，那扎利亚太厚了。哦。他最后被强化干。不是，你后面小心哦。杀死神到底会不会打他？不会，我操，那个扎利亚不行，抓不死啊！五百个人在补他、欸，哎，要瞬间爆发，来得及吗？不行，他直接开火。不是，那死神好废哦。扎利亚没那么难打，他不是集火。哎，问号问号的闪瓜。把刀要死。嗯。我觉得差不多啊，你知道刚刚我看他画面是，他过来他打扎利亚，然后被扎利亚一下就刚趴回去，我就嗯。我觉得他应该。我伤害多少？我看一下。我刚刚莱因哈特是赢了，我看一下血袋。红，我是赢。不会他金吧？金在谁身上？
那个是安娜。不可能是安娜吧？不好说，他死死死打烂牙都蛮好的。那潘诺真的不行。坦林不行，不要勾到坦林就好了嘛。对，因为那时候我想说，不可能排到你，是不是？如果我不勾坦，我不勾坦的话，那吴缺就一定会是坦的，所以我想说我勾个坦陪他一下。那陪他啊。不知道坦是一定有啊？你在想什么？因为扎利亚配安娜其实不太好。可是是可以，可是你要大家打过来，我再装子弹，你知道吗？先浪费1.5秒，再装子弹。那、啊、其实我刚刚都有补刀啊，只是他们输出关太多，没有是吧？他们那个什么那个扎利亚，基本应该都没死过，没死过抓不死啊！我很努力去抓，抓不死啊！我刚刚第一把遇到他很难打，因为他。他太长了，我第一把伤害又不是很高。欢迎来到暴雪营吧。好，好啦。法拉哦，这是法拉，我不想跟他飞。法拉，我绝对不跟他飞。你可以看逃跑的时候勉强还会飞你一下啦。我把法拉跟我一样是玩地面系的、啊，就飞也不会飞太久，反正只要打得到人，我不知道在哪。哪只啊？天气。我刚刚看慈悲说，安娜看到他现在这样，应该会赢，会非常荣幸。然后他就一直在敲东西。因为我知道，我是不是知道什么？有避雷，有避雷，有避雷，有避雷。哦，我看到了。我的，你知道什么？我知道吗？我这个过一次过去，擦就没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我靠。我决定我要跟这边。不行，不能过，不能过，不能过。送死你了。没有，我只是想帮你补个血。那我帮你补个血嘛。好，好，打掉，打掉，打掉，走走。我们的法拉嘞？没子弹，不好意思，自己加油。啊啊，不行！避残。不行啊，全世界在补避的呀。对，所以我要换一只。好，听到你要换一只，不补你，啊不复活你，等一下有只那个夺命。我从先往天空丢一个盾，盾直接爆掉，我看这速度一比零，妈的，没有人比他高了。啊，所以请问我们法拉打得到比零吗？嗯，打不到他们，哦，难怪打不到，太高了，不好意思。嗯，夺命还在，夺命还在，夺命还在，恢复我了吧？队友，好，打掉了，掉。队友应该复活了。